在美国庞大又复杂的谎言生产帝国中，有一条生产加工链近年来越来越重要，产量也越来越高，这便是针对中国的谎言生产线。原因很简单，中国在2010年成为世界第二大经济体，这让坐着霸权永不终结美梦的美国深深不安，阻止中国崛起更成为近年来美国的重要战略目标。在这项战略中，谎言生产线通过事实散布各种谣言，为美国出台各项反华措施穿针引线。美国一些智库、学术机构、非政府组织、政客以及各新闻媒体都是这条生产线的积极参与者，他们协同作战，不错过任何机会，炮制了一个又一个针对中国的谎言。最近的例子便是俄乌冲突，美国在想方设法对付俄罗斯的同时，并没忘记自己心中的头号对手中国。从指责中国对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之情，将中国在联合国安理会投弃权票形容为纵容俄罗斯的侵略行为，到大肆炒作中国可能向俄罗斯提供军事和经济援助，从中俄打算联手推翻现有的国际秩序，到反乌中国散布阴谋论，以阻止国际社会对美国在乌克兰搞生物实验室一事追责。在这场与中国并无直接关联的冲突中，美国时时刻刻不忘艾特中国，生怕错过任何一个污蔑中国的机会。事实上，这个贴着美国制造标签的生产线就没有停止过加工针对中国的谎言，从香港华为再到新疆和新冠溯源，五花八门，源源不断。在香港问题上，美国支持各种违法暴力活动，罔顾基本事实和香港主流民意，污蔑香港国安法，指责中国破坏香港自治，损害香港自由和营商环境，试图以此搞乱香港。面对华为等中国企业，美国同样不遗余力，不断宣称这些科技企业与中国政府关系密切，使用这些公司的产品会让国家安全受到威胁。这种说法已持续数年，至今美国连一条证据都拿不出来，反倒是美国不断被爆出监听他国领导人。但就是凭借这莫须有的罪名，美国还是对中国科技企业发起了一轮轮绞杀，通过造谣抹黑打击对手极其卑劣，历来为人不耻。美国自诩世界榜样，却频频通过这种下三滥手段对中国发动舆论攻击。首先，这无非是想通过歪曲事实掩盖自身过失，转移国内矛盾，推卸责任，甚至甩锅。美国在俄乌问题上对中国的指责，哪一个不指向他自己？俄乌冲突本身就是美国不断养蛊的恶果，向乌克兰源源不断输送武器、火上浇油的正是美国，而美国炮制的新冠病毒源自中国的谎言，更是成为自己抗疫不力、甩锅卸责的借口。美国的疫情爆发后，迅速成为头号抗疫失败国，该负责任的是美国政府自己。但有了中国源头论，就可以继续堆砌中国责任论、中国赔偿论，抹黑丑化中国的同时，更能转移国内焦点。此外，美国还想借助一系列谎言，在国际上破坏中国与友好国家的合作，借此孤立中国，压缩中国的战略空间，防止中国国际影响力的扩大。最明显的例证就是美国不断给中国的一带一路倡议扣上债务陷阱的帽子，谎称中国会利用债务控制参与一带一路倡议的国家。虽然至今没有任何案例能证明美国的说辞，但这并不妨碍美国继续沉浸在自己营造的黑白颠倒的臆想世界，无法从外部阻止中国影响力的扩大，美国就打起了从内部搞乱中国的主意。美国在香港和新疆这些涉及中国国家主权以及宗教的议题上自编自导、自产自销一系列谎言，就是想在这些涉及中国核心利益的领域制造事端，达到其破坏中国稳定和民族团结、干扰中国的发展步伐的目的。显然，美国已经意识到靠光明正大的竞争无法打败中国，唯有不择手段。但这种美式舆论战看似热闹，实则无用，假的真不了。美国编造的种种谎言不仅站不住脚，反而成为一个射向美国自己的回旋镖，扯下美国谎言帝国的假面。